至是端午节，是为了驱邪避恶保平安。后来又加入了爱国诗人屈原的传说，更增添了端午节的重要性。端午节的习俗有划龙舟、包粽、香包、驱毒的植物、雄黄酒、取午时水、捕食栗蛋等。划龙舟是因为屈原投江时，人们被他的爱国精神所感动，纷纷划船去搭救，后来演变成端午节龙舟竞赛的习俗。包粽子是因为屈原投江后，人们担心他的身体被江河里的鱼虾吃掉，因此包粽子丢到江里来转移鱼虾的注意力。后来包粽也成为祝福考生的贺词，包粽哦，一定会高中的。在中华文化里，五月是谷月，而谷月五日就是九谷日的开始。人们相信麝香、檀香等具有辟邪驱魔保平安的作用，因此在端午节这天，父母都会把这些香料放入小袋子里，让孩子们带在身上辟邪，这就是香包的由来。在端午节这天，家家户户也会用红纸把艾草、菖蒲和榕树枝绑在一起，挂在门上，以辟邪驱瘟。端午节时，大人们喝雄黄酒，小孩子们则用雄黄酒在额头上画个王，这也是为了辟邪。那凄美的白蛇传里的白蛇，就是喝了雄黄酒才现出原形的。端午节时，我们取午时水，这时是五日午时，将起来午时水能预防疾病。端午节时，太阳引力与地心引力相互拉扯，很容易使蛋直立起来，这也表示来年会有好运哦。中国节庆都具有祈福、消灾、团圆的意义。在过端午节庆的同时，我们需以承先启后的精神与态度，将先人的智慧加以延续。谢谢大家。董一九，今天我要演讲的题目是有趣的才艺课。去年妈妈没有送我去参加学校举办的暑期夏令营，真是太意外了。我平常的时间都花在念书跟补习，好不容易盼到暑假来临，加上不用去夏令营，我本来想趁机好好休息充电，但原来妈妈早就有了其他的计划，而且跟我想的完全不同。由于九月开学后我就升七年级了，所以妈妈为了加强我在英文和数学课的能力，特地帮我安排了每天四小时的补习。此外妈妈也很关心我的健康，所以又帮我报名了游泳、网球、乐器、跆拳道和演讲等等的才艺课。妈妈说这样可以让我全方位学习，而且将来才能找到好的工作，成为对社会有贡献的人。虽然最后的暑期计划跟我想象的有落差，不过我知道妈妈都是为了我好，而且每天抱怨不如认真学习，所以我决定好好利用假期认真上课学好才艺。虽然我一开始不太想补习，但是上了一个多月后，有几堂课意外地吸引了我，例如演讲课就非常的有意义。虽然我以前没有学过演讲，但是从学习写讲稿到面对人群上台说话，这些训练让我从胆小变得勇敢，不仅改变了我，更让我获益良多。此外才艺课程也比我想象中有趣新鲜，因为去年中国民族乐团为了帮助华裔学生更认识中国文化与乐器，特地提供学生五个星期的免费课程，而且我们可以在古筝、琵琶、笛子、二胡与扬琴等的乐器中选择自己喜欢的课程上，
像我就最喜欢演奏二胡和笛子。去年暑假虽然还是离不开上课跟补习，但是因为这些课程比较有趣特别，所以我的压力就不会像以前这么大了，甚至我觉得自己渐渐喜欢上补习了呢。谢谢大家。